大家好，我是刚哥，今天给大家讲的话题是血压平稳了以后我们还要不要继续吃降压药，要根据患者是否存在高血压的疾病来判断。如果说患者只是有一过性的血压升高，在配合医生服用降压药物之后，通常是不需要长期的服用降压药来维持的。如果说患者已经被确诊为高血压，收缩压大于等于140，舒张压大于等于90，在三次测量均高于正常的情况下，就可能确诊为高血压，就应该配合医生按时的来服用降压的药物，不能够随便的停用。建议患者平时应该养成良好的生活和饮食习惯，不要抽烟喝酒，不要熬夜，心情要舒畅，要饮用低盐低脂和清淡的饮食，发现问题的时候要积极的配合医生进行治疗，以免耽误我们的病情引发并发症。今天这个话题就讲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。